你快醒醒啊，妈妈！我和妈妈相依为命，为了生活，妈妈一天打3份工，积劳成疾，肾衰竭。但这时候，我的亲生父亲正陪着他的白月光，在万米高空的旋转餐厅里约会。病人的情况很危急，必须立刻手术，手术费用2万块，赶紧去交钱。这是我跟妈妈所有的钱了，还有哪里可以去凑的钱呢？对了，抚养费爸爸好久没给了。你先接一下吧。什么事儿啊？爸爸，妈妈晕倒了，要做手术，你给我们点钱好不好？方力申，你知道我不喜欢在吃饭的时候听人讲电话。钱，你们只知道要钱，1个月500的生活费还不够吗？我现在很忙，别烦我。爸爸，我真的有急用，妈妈她……我们吃饭吧。孩子，有什么话赶紧说吧，你妈妈快不行了。沈妈妈没有，以后不能继续照顾你了。慧慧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记住了吗？想说的多到记不得，心就如潮团被谁偷走，孤单。我妈妈因为差2000块钱的手术死在了医院里，爸爸却为了她的白月光放了一场价值100万的全程烟花。喜欢吗？我要让全城的人都看到我对你的爱。是我的拖累害死了你。如果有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一定会夺走他的一切。在我妹妹死掉的这一刻，我重生了。我回到爸妈离婚当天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既然我们已经决定离婚，慧慧，你想跟谁？慧慧，跟妈妈走。我什么都可以不要，我只想要我的女儿。我重生了。上一世，妈妈为了争夺我的抚养权，被净身出户，为了挣钱养我而活活累死。对不起，妈妈，这次我不能选你，我选爸爸。慧慧，你不要妈妈了吗？妈妈，你有钱养我吗？而且我已经是大学生了，需要很多钱的。妈妈会想办法的。妈妈出去打工赚钱，就是再苦再累，妈妈也一定能养得起慧慧的。你怎么又跟人家洗衣服啊？还是这么冷的水，快起来，别洗了。啊，慧慧，这洗一件衣服能挣2块钱呢。哦，对了，你看我给你买了什么？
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，我的爱人？你们大学生啊，都爱喝这个，你快来喝，还热乎着呢。快这个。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，我的妈，这样一杯奶茶我拿什么奉献给得洗多少件衣服？你个傻孩子，快趁热喝。不停地想你怎么了？我没事，静坐太久，腰酸了。走，带你去医院。哎，别，去医院得花钱的，妈要留着钱给你上大学呢。快去看书。送给我小小的姑娘，把它别在你的发梢，捧在我心上。妈妈，对不起，苦日子我们已经试过一辈子了，这一次我要让我们都过上好日子。你一个家庭主妇，有什么能力让我过上好日子？爸爸有能力养我。你看到没有，连女儿都嫌弃。爸爸，我是你唯一的孩子，你要带我走吗？好，你跟我走。张丹，既然女儿决定跟我，那这套房子就留给你吧，算是我对你的补偿。我们走。不要，慧慧，对不起了，妈妈，跟了你，我们只会重复上一辈子的悲剧。只有进入那个家，我才能拿走爸爸的一切，真正的保护你。这套房子是我给你的第一件东西。原来他这么有钱，可上辈子却连2000块钱都不愿意给我，只差2000就能救回妈妈的命了。慧慧，你林阿姨和你那个妈妈不误。林阿姨是优雅的艺术家，以后在这个家里，一切都是林阿姨说了算，不许让她生气，更不许随便动她的东西，听明白了吗？好的，爸爸，我知道了。我怎么会和他抢呢？爸爸，我要的是属于你的一切。慧慧，3楼是你林阿姨的练舞房，2楼是她的衣帽间，暂时没有你的房间，你先住1楼的客房吧。这就是爸爸说的不爱钱的林阿姨住的别墅，连放衣服都有专门的房间，而我和妈妈住的却是拥挤的一室一厅。只要能跟爸爸在一起，我住哪里都愿意。你就是那个女人给阿生生的孩子？你就是那个破坏别人家庭的第三者吗？听说已经上大学了。林阿姨好。以后离我远点，弄脏了我的衣服你赔不起。对不起，林阿姨。好了，思怡，一个丫头而已，没必要计较。对不起，爸爸，我给你丢人了。
你林阿姨啊，最是优雅。这些钱你拿着，去买几身衣服，好好打扮一下，不要再碍你林阿姨的眼。仅仅因为您私意的喜好，你就能随手给出几千块？可上辈子妈妈都快要死了，你却连1分钱都不肯给，我一定会让你们付出代价。思义，你真是世界上最优雅的女人，像一只白天鹅。喂，慧慧，我是妈妈呀。妈妈找到工作了，我在饭店厨房里洗碗，1个月有3600块钱的工资呢。慧慧，你能不能回来和妈妈一起生活？妈妈一定会给你更好的生活的。你怎么又去洗碗？你不知道你自己腰不好吗？你是在关心妈妈吗？妈妈，我不是不想回去，而是不想拖累你，更不想便宜了上辈子我们的仇人。没有，我只是觉得有一个洗碗的妈，对我来说很丢脸。慧慧，你好了，我在爸爸这里过得很好，不需要你操心。慧慧，对不起，是妈妈没有能力给你更好的生活，对不起。所以嘛，以后别管我了，你自己回去吧。妈妈剩下的就交给我吧，我绝对不会让我们上辈子的悲剧重演。思义啊，你的身材保持的太好了，哪像张丹那个女人。我可是高雅舞蹈艺术家，是绝对不可能给男人生孩子，毁了我的完美身材。既然你这么在意自己的身材，我会给你们一个大大的惊喜。爸爸，我放学回来了。方力申，你这个混蛋！思义啊，怎么了？自己看。思义啊，你怀孕了，我们的孩子。避孕药吃多了伤身体，林阿姨，这盒维生素应该更适合你。慧慧祝你早日拥有自己的孩子。我是绝对不会生下这个孩子的。为了我的舞蹈生涯，我的身材绝不能发福，你听到没有啊？好，不生。我马上安排我们去最好的医院做手术，好吗？好不容易才让你怀上的孩子，怎么可以不生呢？爸爸，林阿姨，我是不是要有小弟弟了呀？慧慧，别瞎说。要是有个弟弟就好了，这样不但以后可以保护我，爸爸的钱也都可以留给弟弟了，还能让弟弟给爸爸养老。你就不想要你爸的家产？我作为姐姐应该让着弟弟，而且弟弟是男孩子，将来也要结婚生子的。
爸爸肯定是希望把家产留给儿子，甚至是孙子。是啊，思月，我的家产还是要留给我们的儿子。你放心吧，我会请全世界最好的产后修复中心，保证你的身材不会有一丝一毫的变化。你啊，永远都是我的白天鹅。再说吧。哎，真是爸爸的好女儿。这个卡你拿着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，算是爸爸对你的奖励。思夜，妈，这个男人对我的信任越来越大了，我很快就会让你过上好日子了。喂，慧慧，妈妈就在你们家门口，你能不能出来见妈妈一面？慧慧，你怎么来了？妈妈就是想你了，想来看看你。你爸爸对你还好吗？还有那个女人，她有没有欺负你？挺好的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天气冷了，我给你买了一件棉服，还有你平时最爱吃的零食，给。慧慧，你看，这是妈这个月刚发的工资，你先拿去花，不够告诉妈，妈再去挣。我们大学生啊，都爱喝这个，你快来喝。去医院得花钱的，钱要留着给你读书。妈知道你不喜欢我在后厨里洗碗，所以妈换了一个工作。你放心，这次绝对不会让你丢脸的。妈，这张卡给招待，谁让你来的？以后别再来了，这些东西在我们这里还不够寒碜的。乖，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说得好，这才是我方力申的好女儿。张丹，你看看你现在的穷酸样，谁能看得上你啊？没错，妈妈，你看看林阿姨，她又会跳舞，永远都是那么漂亮。你再看看你，慧慧，你能不能为自己活一次？别再围着男人和孩子转了，行不行？以后别再来了，我不想看到你。爸爸，我们走。好，这才是我的好女儿。对不起，妈妈。再等等我，等我变得足够强大，我不想你在我面前再死一次。慧慧，妈妈懂了。妈妈一定会好好生活，努力挣钱，等着妈妈回来接你。那天之后，看在家产的份上，林思义决定留下那个孩子。我的爸爸更是一心在他身上。你看我都胖成什么样了，我还怎么跳舞？都怪你。可怀孕带来的身材走样和情绪波动，
让爸爸对她的忍耐越来越低。你别怪林阿姨了，等她生完孩子以后，就会变回原来那个优雅的白天鹅啦。我们送林阿姨一些礼物，她一定更爱你的。短短几个月，我竟然存了很多钱。妈妈，你过得还好吗？我们很快就能继续在一起了。慧慧，对着妈妈。林阿姨，这是爸爸给你买的叶酸片，只要你吃了，宝宝就会白白胖胖的出生了。白白胖胖，不行，白白胖胖。我是最优雅的舞蹈艺术家，绝对不能胖，绝对不能胖。绝对不能胖，绝对不能胖。为了保持身材，偷偷把叶酸换成减肥药，弟弟生出来一定会给你一个惊喜的。思妍，你再坚持一下，医生说马上就生了，你再忍一忍。请保佑我，一定要给我生个儿子。爸爸，林阿姨那么漂亮，她生出来的孩子一定很可爱吧？那当然，你林阿姨像高贵优雅的白天鹅，所以你弟弟一定会同她一样漂亮。生了！爸爸，看来高兴有点太早了。我儿子呢？先生，你到底生了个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你这怎么会这个样子？方先生，您先别激动，孩子的情况不是很严重，可能是由某种药物导致的多毛症，医生已经拿去化验了，很快就会有结果和相应的治疗方案。药物？不可能的，他们说对身体没有影响的。爸爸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好像记得林阿姨在孕期的时候吃了一些五颜六色的药物。林思妍，你到底吃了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一些维生素，对身体好的。维生素？你吃维生素能把我的儿子吃成这个样子？李生，这肯定不是我的问题啊，李生，你相信我。结果出来了，结果显示，孕妇和婴儿体内含有大量的违禁药品成分。什么？违禁药？林女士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怀孕期间怎么能乱吃药呢？
你这是拿孩子的生命开玩笑啊！你心心念念的儿子，竟然被你最爱的女人害成这样，你要怎么选呢？林思义，是不是疯了？你明知道自己怀孕了，还偷偷背着我乱吃药。是，我是吃了，那又怎么样？凭什么为了生一个儿子，我就要毁掉自己的身材？你说什么？我是高贵的舞蹈艺术家，我的身材就是我的生命。我已经为了你生了一个儿子，我已经做出了这么多的牺牲，你还要我怎么样啊？牺牲？这牺牲给我生的儿子，你好好看看，生了个什么东西？李阿姨小心，万一摔到孩子怎么办？你看看，你还不如回回懂事，你这次真的过分了。说的那么好听，那你不嫌弃吗？你看看你现在哪里还有半点艺术家的样子？方力申，我变成这副鬼样子，我都是为了谁啊？这才开始。慧慧，妈妈怎么来了？张丹，你来干什么？喂，张姐，不好了，你前夫和那个女人正在医院生孩子呢。什么？他们有孩子了？那我的回回可怎么办？我要去把我的回回接回来。你怎么不一样了？妈妈，你终于要为自己而活了吗？方力申，既然你已经有自己的孩子了，那么回回，我要他跟我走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你根本就不爱回回，为什么不能把他给我？回回，跟妈妈走好吗？妈妈现在已经找到体面的工作了，在一家策划公司做总监，1个月工资有5000，我一定可以给你更好的生活的。跟妈妈走。妈妈，不是我不想走，而是他们的报应还远远不够。不行。为什么？我要帮林阿姨还有爸爸照顾孩子，这是我的弟弟。你爸爸他这种人渣不值得你这样。回回听话，把孩子还给他们，跟妈妈走。把孩子放下。你不许看！谁让你看我孩子的？这个孩子，谁让你看孩子的？这孩子的脸怎么了？我今天来，不就是为了看我的笑话吗？你还故意弄成这个样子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你敢这么说我妈妈？看来你的报还是太轻了。林女士，这个孩子他是无辜的，作为一个母亲，我更愿意同情这个孩子，而不是在这里嘲笑你。妈妈永远那么善良。收起你的好心，你的假好心！够了，你还嫌不够丢人是吧？方力申，你现在嫌我丢人了？你是不是觉得这个黄脸婆比我好了？啊？你现在是不是后悔了？你想跟他复婚了是不是啊？起码人家生的孩子是正常的，你呢？你看看你生什么啊？现在嫌弃我。好了，那就别要了！便宜干什么？孩子给我！便宜干什么？孩子给我！林思怡，你是不是疯了？那可是我儿子！你竟然敢打我了！
你之前说我是最优雅的白天鹅，你说你会好好对我，你现在不仅凶我，你还打我！慧慧，你怎么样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快让妈妈看看。我没事，妈妈。慧慧，你爸爸不会在乎你的，跟妈妈走，跟妈妈走。不行，她已经判给我了，她就是我的女儿，你马上出去。是的，妈妈，我不能离开爸爸，爸爸和弟弟都需要我，我要好好照顾弟弟。真是把我的坏女儿。希望将来你还会认为我是好女儿。你听不见啊？赶紧去喂奶！喂什么喂？要喂你去喂，我才不去。你说什么？要不是他，我身材会变成这个样子，害得我舞都跳不成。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。爸爸，林阿姨，你们别吵了，我来喂弟弟。来，以后我来照顾弟弟吧，林阿姨就负责恢复身材，以后跟爸爸恩恩爱的就好了。慧慧，找时间来帮我书房，爸爸给你教一些管理方面的知识。以后公司的事，你也可以多学着看看。演了这么久的好女儿，终于要接触到你的核心了。好，谢谢爸爸，我一定会好好学习的。不行，我不同意啊！你之前明明说过了，公司的一切留给我跟我儿子的。对啊，爸爸，我不能去，你的一切都是留给林阿姨和弟弟的。我的公司当然是我来做主。方力山，你给我站住！今天必须把话说清楚！站住！关系离间成功，多亏了你呀，我的好弟弟。姐姐以后一定会好好照顾你的。方慧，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，是不是？你从始至终都在演戏，之前谁说给你弟弟所有的一切全都是计谋？你就是图你爸的钱。林阿姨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弟弟困了，我要带着弟弟上楼睡觉了。你猜对了，可惜没有奖励。给我站住！对了，林阿姨，你现在的身材真的很难看，这样也能成为舞蹈家吗？我们上楼啦，走啦！混蛋！别急着破防，你的报应才刚刚开始。我一定要恢复身材，我一定要跳舞，我一定要跳舞。喂，请问是林阿姨最好的闺蜜吗？哪位？初白姐姐，林阿姨自从生完孩子之后，身材走形得很厉害，爸爸都开始嫌弃她了。她经常在家里发脾气，和爸爸吵架。你是她最好的闺蜜，你能不能过来安慰安慰她？你说什么？你是说林思义的身材走形了？林思义啊，林思义，你也有今天。舞蹈队的首席是我的。林阿姨，这么高兴的事儿，怎么能不邀请别人来看一下呢？毕竟当初嘲笑我妈的样子，我可是记得清清楚楚。思义，生孩子这么大的事儿，怎么不告诉我呢？来了。周妈，你怎么来了？
然是来看你啦，我的好闺蜜。哎呀，思怡，你肚子上的这个是什么呀？天哪，该不会是赘肉吧？想当年你可是咱们舞团里的身材标杆，你还说绝对不会让自己完美的身材多一丝的肉肉，怎么现在变成这样了？真是太不注重管理自己的身材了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人家说的也没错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。这位就是姐夫吧？真是一表人才啊！你好，我是周曼，思怡舞团里最好的闺蜜。真是狗改不了吃屎。思怡，没想到你找了一个这么好的老公，难怪你愿意放弃自己的身材给他生孩子呢。不过呀，咱们女人就算是生孩子，也绝对不能放弃自己，一定要好好的管理身材，这样啊，男人才会更加的离不开你。收起你的假好心，用不着你操心，赶紧给我走！思怡，人家好心来看你，你怎么这样？哦，对了，你的孩子我还没看呢。你不许去！你不许去！怎么？我说你不许去，你就不许去！你走，赶紧给我走！你凶什么凶？谁稀罕看啊？瞧你的小气样！不看就不看嘛，你凶什么凶？瞧你那小气样，谁稀罕看？我今天来呢，是给你们送这个的。咱们剧团年度大剧《天鹅湖》马上就要公演了，这期的主舞是我呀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天鹅湖的主舞一直都是我，什么时候轮得上你呀？你去演一只胖天鹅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林阿姨，我不是故意笑出声的。行了，人家周曼说的也没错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确实不会让他跳舞。还是姐夫懂艺术，有空啊，一定要来看哦。我先走了，再见。发什么疯啊！方力申，之前说过，你只会看我一个人跳舞的，你不许看其他人跳舞，不许去！我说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无理取闹了？明明，这是我专门为你打造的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还懂吗？喂，这是妈妈的企划书。喂，张叔。大小姐，爸爸让我看的企划书有一个关于扶持家庭主妇重返职场的项目书，我觉得很不错，投资500万，立刻拨款。爸爸说了，我看好的项目，我可以做主。好的，大小姐。妈妈，让我用爸爸的钱来扶持你走上青云路。方茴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在这儿干嘛？爸爸让我学着管理公司啊。至于他们，可能是去看别人跳舞了吧。你胡说！他答应我的，他怎么敢？林阿姨，你别忘了，你是怎么来的？当初我爸不也是在我妈婚姻期间出轨了爱跳舞的你吗？现在他看上了别的爱跳舞的人，很正常吧？你在讽刺我？怎么会呢，林阿姨？我只是在陈述事实啊。你不装了，
你刚到我们家的时候，乖巧懂事的样子，真是演得太好了。因为你没有价值了呀，你很快也会被他抛弃，他会娶一个更年轻、更漂亮的女人进来，说不定就是今天那个周曼阿姨。我这张笑脸啊，自然是要留着讨好下一任房太太，你说对吗？你胡说！你以为我跟你妈那个蠢女人一样，任人拿捏、唯唯诺诺？我为了你爸，放弃了我最巅峰的事业，我把所有的一切都付诸在你爸身上，他就想甩掉我。是吗，林阿姨？那你可得抓点紧了。算算时间，周曼阿姨的天鹅湖应该很快就谢幕了。我记得你当年不也是跳完一支舞就和爸爸约会的吗？他说不定啊，过几个又要给我添一个健健康康的弟弟了。小小，我绝对不会把我的丈夫拱手让给别人。王立生，绝对不容忍背叛。可千万别让我失望了，我亲爱的爸爸，你也该受苦。周曼，方先生，你是我见过最优雅的白天啊！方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你的邀请我怎么能拒绝呢？送你的礼物。谢谢方先生。哎呀，那现在可不可以邀请我去你的疗房看电影？当然可以了，方先生。哟，真热。和思怡姐的那些，不要提他了，看着他都恶心死，连你提鞋都不配，连你的10万分之一都没有。周曼的男人！思怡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周曼呢？我老公终于到哪里去了？我不知道。在您之前的那个专属练舞室里，现在是周曼姐在用。好啊，这个叛徒，他不仅勾引我老公，他还占用我的练习室。对不起，吓到你了。林阿姨她太激动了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思怡姐怎么会变成这样，像个疯子一样？林阿姨她可能是产后失调吧。自从她生出一个有缺陷的孩子以后，精神一直都不太正常。什么？思怡姐的孩子有问题？尤其是她知道我爸爸找来更年轻的周曼姐姐，她就更受不了了。什么？曼姐抢了思怡姐的男人？这么精彩的戏码，怎么少得了观众呢？高医生，你敢诽谤我！站住！林思怡，你疯了！看看你现在什么样子，把手里的东西给我放下！王立生，你看看这是什么地方？你当初在这里抱着我，说要对我好一辈子。我为了你，我放弃了首席的身份，我为了给你生孩子，身材走样，我每天忍受着孕吐的折磨。你结果你在这诽谤我！你已经不再年轻了，
像方先生这么优秀的男人，身边当然需要最娇艳的鲜花女生。你看看你现在，一个连自己身材和情绪都管理不好的女人，又怎么能操持好整个家，当好繁花人？李小姐，李小姐，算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了，把李生还给我好不好？孩子还小，他不能没有爸爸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。一个连自己男人都管不住的女人，有什么资格当方太太？十一姐，你也别怪我，当年你不也是这样把方先生从他的原配手里抢过来的吗？怎么现在换成我就不行了呢？妈妈，你看，律师总是在不断的重演他当初让你承受的痛苦，今天有人还给他了。你是什么东西啊？你还配和我比？思怡姐，你要不要看看你现在是什么样子啊？是这样的，我是最优雅的白天鹅。那都是过去式了，思怡姐。现在方先生身边的天鹅是我。不是这样的，方律师，你说过要对我好的，你说过要对……别夸混了，林思怡，当初你跟我在一起是你情我愿的事，现在我跟周曼在一起也是一样。你有什么资格在这里大吵大闹？李生，你说只要我给你生儿子，你就会把方家的一切都给我，你绝对都会给我的。那谁让你太贪心，既要又要，你也不看看你给我生的是什么，那也配叫儿子？你要真感觉过不下去，那我们就离婚吧。爸爸，你又想用同样的方式如此轻易的抽身吗？绝无可能。我要让你永远都困在这个你自己选择的囚笼里。爸爸，不好了，你出轨的视频被人发到网上了。爸爸，不好了，你的事情被人传到网上去了。现在网上的人都说我什么？说你是一个在妻子哺乳期出轨，是一个抛弃妻子的人渣。什么？要面子的你成为全网唾骂的人渣，你会怎么办呢？林思怡，这事是不是你干的？你想毁了我是不是？方律师，敢做不敢认了，你已经把我的生活全部毁掉了，现在一切都轮到你了，这很公平。林思怡，小心被人拍下来，现在动手，你的形象会更恶化的。现在方氏的股价已经跌了。海山想打我，打呀，让他们看看你就是个人渣！你想当方太太，我成全你，你就好好当你的方太太。李轩，李轩，李轩，破坏我家庭的第三者已经解决了，接下来该轮到这一切的始作俑者。张丹，成了，你的策划案被盛野集团给看上了。老板，你说的是？人家呀要给我们投500万，500万，你太棒了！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！我果真没看错你。虽然之前你一直是个家庭主妇，远离职场这么多年了，但是我第一眼见到你的时候，就从你眼睛里看出了不甘心。
这份项目从现在开始交给你全权负责。你准备一下，明天我们亲自去见投资人。好的，老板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明天好好表现。慧慧，妈妈一定会努力赚钱，把你从那人渣爸爸的手里夺回来。王董，虽然您和夫人的事情在网上已经被压下来了，但影响还在。为了公司的股价稳定，近期内您和夫人还是得公开露面，合体秀一下恩爱，打破婚变传闻。我知道了，我明天让林思义也安排一些记者朋友过来拍照。好的，方总，这是大小姐最近经手的几个项目。大小姐真是商业奇才呀！您看她才多大，经手的项目没有一个亏损的，全部盈利，并且最高盈利点达到300%。不枉我重生一次，利用和上辈子得到的信息来投资盈利，我会一步一步渗透公司，直到完全掏空方力申。不错，不愧是我方力申的女儿。对了，方董，大小姐特别看重的一个关于家庭妇女重返职场的扶持项目，对方公司的负责人约了明天的时间，想要当面汇报。可以啊，让他们过来谈。这是妈妈的项目，不行，绝对不能让方力申见到妈妈，他一定会想尽办法破坏妈妈的心血。爸爸，我能进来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有什么事吗？爸爸，我刚才好像听到张叔叔说我看中的那个经理明天要来，我能跟他聊一聊吗？你经验尚浅，懂什么商业谈判啊？爸爸，让我试试嘛。张叔刚才不还说我厉害，说我经手的项目都赚了钱。我也想看看我看中的人厉不厉害。那这样，明天你一起来，好吗？谢谢爸爸。我绝对不会让你再有伤害我妈妈的机会。别紧张，拿出你的专业态度，把策划案汇报清楚就行了。我可听说了，这位投资人非常看好我们的项目前景。我会加油的。为了慧慧，我什么都可以做到。走吧。你好，我们是来预约谈项目的。请问是美娜策划公司的张女士和王总？对，是我们。请跟我来会议室。那个人怎么看着那么眼熟？不好，他认出来了。他认出来了。方董，那位就是美娜策划公司的负责人。怎么看着那么像张丹啊？过去看看。爸爸，林阿姨来了。她怎么穿成那个样子就来了？媒体都准备好了吗？爸爸，您先去忙和林阿姨的事情吧，稳住股价最重要了。项目的事儿我来听就好。我可不想爸爸因为家事一直被人误会成抛弃妻子的人渣。有道理。老张，你跟着慧慧，这是她第一次参加商业会议，你多看着点。好的，方董。妈妈，我终于又要见到你了。你好，张女士。张丹，你怎么了？张丹，你是不是觉得
方氏集团派个小孩子过来，不重视我。不是，怎么会呢？我只是太激动了，能够得到方氏集团的投资，我真的是太激动了。这位是方董的女儿方回小姐，这次家庭妇女重返职场的项目全由我们大小姐负责。你们的策划案能够被选中，全是我们大小姐力排众议的结果。是慧慧，张女士，打动我的是您策划案里的专业和诚意，我相信您的眼光。接下来，可以请您为我详细介绍一下吗？可以，当然可以。加油！曾经，我也是一名全职家庭主妇，我一直以为相夫教子就是我所有人生的价值。张女士，恭喜你，你的优秀值得被所有人看见。谢谢，因为我有必须要守护的人。张丹，你太厉害了！你看，方氏集团的大小姐都给你说服了，这次投资方小姐，你不觉得张女士讲得很好，很动人吗？从这一刻起，我知道我的妈妈不再是谁的附属品，而是属于她自己的闪闪发光的张女士。慧慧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可能会是这家公司的大小姐？妈妈，爸爸比你想象中的还要有钱，他只是不舍得给你花而已。不过你放心，他的钱迟早都会是我的。你这个傻孩子，所以以前你都是在……妈妈不要什么钱，妈妈只希望我的慧慧能够好好的。妈妈，我会好好的报答你的。程德，你们两个鬼鬼祟祟的，在这干什么呀？程德，谁给你的胆子来这儿？这是你能来的地方吗？还有你呀，方慧，你现在是连装都懒得装了，直接把你妈登堂入室了。林阿姨，论登堂入室，这个世界上谁又比得过您呢？你说什么？你敢这么跟我说话？我和我妈妈在这里叙旧，你一个外人，轮得到你多管闲事吗？有这闲工夫，不如多花点心思，想想怎么才能看好我爸，守住你的来之不易的婚姻吧。好啊，程丹，这个就是你养出来的好女儿，曾成强。妈，别怕他的好日子早就到头了。你爸和那个女人他出轨这种事，只有0次和无数次。我爸他呀，又找了一个更年轻的女人。那他当初就……所以妈妈，这个世界上不会背叛你的，只有你自己。当然了，还有我。我的慧慧最棒了。林思义不会跑去告诉你爸我们偷偷会面的事情吧？他要是知道了，会不会怪你？放心吧，妈妈，他没那个闲工夫，因为我给他们准备了一个惊喜。方先生，不是，你来干什么？想要面了就来看看你吧。我现在有急事，你现在不知道。
山，是你让我过来的，为了和你秀恩爱，稳住骨架，你找他来做什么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跟他在谈点正事儿。对呀，思怡姐，那个千万别误会，我和方先生是真的有工作上的事情要谈。你一个家庭主妇，你是不会理解的。方先生，那我去楼上等你。你给我回来！想走是吧？我让你走了吗？你今天给我把话说清楚！你放开我！放手！你是不是疯了？疯了！方力申，你对得起我吗？你个吃着碗里看着锅里的家伙，你对得起我吗你？你不仅跟这个小妖精搅在一起，还有张丹，张丹那个女人你也不放过是吗？你想不想要左右拥抱啊？你胡说什么？这跟张丹有什么关系啊？装，接着装！你以为我瞎了吗？我刚刚就在楼下看到他了，难不成你又要跟我说你跟他约了谈正事儿啊？林阿姨，爸爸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呢？记者马上就要来了，你是想让爸爸的公司倒闭吗？林思怡，记者马上就要到了，你别闹了。好啊，那我就要让所有的记者看看你在外面养了多少的女人。放心，我好害怕。林思怡，你这个疯子，无理取闹也要有个限度啊！方力申，你又打我，我跟你拼了！没完了！方先生，请问这位女士是谁？您和方太太发生争执了吗？方先生，请问这两位女士是为了您大打出手吗？各位记者朋友，一点小误会，是我们家庭里的小矛盾，请大家先行离开。稍后我会专门安排记者招待会，向大家解释一切。记者朋友们，你们跟我看清楚了，方力申这个男人，他当着我的面在外面养小三，而且为了这个女人，他刚刚还打了我，他就是一个伪君子、骗子。方太太，我记得你当年和方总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和他前妻还没有离婚，你当年执意介入，那你是不是应该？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谁是小三啊？请问方先生说要离婚娶你吗？你知道你是小四吗？我不知道，让开，别拍了。请问他们两个，你更喜欢谁呢？你要再次离婚吗？你公司股票持续下跌，您难道也不在乎了吗？方先生，别拍了，马上离开。回应一下吧，小四，你再说两句吧。方先生，回答一下我们的问题。保安，护士，这样才真是有意思。方小姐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一点家庭内部纠纷，让您见笑了。你们的合同盖好章了吗？盖好了。这里太乱了，你们先离开吧。我在这里还要处理点事情，以后我们两家公司的合作，我亲自跟您对接。好的，好的，那太感谢方小姐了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走吧。闹吧，闹得越大越好。爸爸，你精心准备的这场秀恩爱戏码已经彻底泡汤了。我相信你马上就会做出选择了。受此负面新闻影响，方氏股价开盘一路暴跌。林思义，你看你干的好事，我让你来公司干什么的吗？你知道吗？你的好日子过够了是吧？现在股票跌停，你是想去大街上要饭是不是？方力申，这事儿能怪我吗？啊，你自己摸着良心说说，
要不是你故意把那个叫周曼的狐狸精叫过来气我，我能在那么多记者面前失控吗？那不是我叫来的，不是你，是谁呀？周曼当然是我叫来的。爸爸，您别生气了。我刚才已经给合作方李总他们打过电话，把他们安抚好了。我们公司是不会因为这点家事就影响后续合作的。你做得很好。你看看啊，你还不如一个孩子懂事。你给我出去！我现在不想看到你。方力申，你给我等着！小辉，你现在也懂事了。这份文件是之前你林阿姨名下3%的公司股份，从今天起转到你的名下。爸爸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拿着吧，以后公司的业务我会慢慢的交给你来管。至于做到了什么程度，就看你的本事了。谢谢爸爸，我会好好努力，绝对不会辜负您的期望的。股份终于到手了，听思义，多谢你的愚蠢和助攻，不过区区3%还远远不够。后来我努力完成学业的同时，在公司也拼了命的向上爬。王总好。董事长，大小姐这些年把公司上下打理得井井有条，海外分公司的流水已经和总公司持平，那她的股份一直只有3%，您看是否要往上提升一些？她再厉害也是女儿，终究还是要嫁人的，到时这股份不就成别人的了吗？这事儿不着急，等谁给我生下儿子，公司的一切自然都是我儿子的。是，董事长。留给儿子是吗？好啊，我给你安排。喂，你可以回拨。哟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日理万机的方总经理，真是稀客啊！今天怎么不去公司指点江山，有空回家了？林思义，你说话能不能别这么尖酸刻薄吗？我刻薄？方力申，要不是因为你整天在外面跟那些狐狸精鬼混，这个家大的小的心都不在这儿，把我当透明人，我能被你们逼成这个样子吗？你们别吵了，我今天回来是想给你们一个惊喜，尤其是林阿姨，你一定会非常高兴。你能有什么好事儿？黄鼠狼给鸡拜吃。进来吧，小薇。爸妈姐，我回来了。你是谁啊？林阿姨，你连自己亲生儿子都认不出来了吗？什么？我儿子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儿子出生的时候长得怎么变得这么好看了？这些年我一直带他各地寻找专家，
终于在我拓展海外市场的时候，找到了一名顶尖的皮肤科专家，这就是长期以来治疗的结果。你能有这么好心？当时爸爸忙于工作，林阿姨你又不在乎这个儿子，我这个当姐姐的只能先让医生治好弟弟再说了。爸爸，对您儿子如今这张脸，你还满意吗？不错不错，我方力申的儿子就应该长成这样，帅！谢谢爸爸。太好了，没错，这才是我的儿子。慧慧，你有心了。都是一家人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切，这是我儿子，我儿子脸上那个胎记，说不定跟随长大，他自己就消失了。你少往自己身上揽功劳。林阿姨，既然是你的儿子，那为何你一直不管不顾，当没有这个人呢？他不在家这么多年，你应该从来没有在乎过他的死活吧？你少在这胡说八道啊！我懒得跟你废话。小维，你听妈妈说，我是你的妈，是我把你带到这个世界上来的，而他就是一个外人。以后啊，你就只听妈妈的话，知道了吗？妈妈，我知道了。这才是我的乖儿子。行了，你都教儿子一些什么乱七八糟东西啊？你是我方力申的儿子，是个男人，男人就要担起责任。从明天起到公司来上班，以后方氏集团都是你的。听到了吗，方回？我儿子一回来，公司就是他的了。你为公司拼死拼活这么多年，你弟弟回来了就要给他让位，你心里该不会不服气吧？怎么会呢？我从一开始就知道，方氏集团早晚都是弟弟的，不然我又何必费这么大的心思，满世界找医生治好弟弟呢？算你识相啊！这才是一个姐姐该有的样子。以后啊，你把手上的一些业务啊，都慢慢的交给方伟。你呀，也老大不小了，也该收收心了，该考虑一下婚姻大事了。到时候，爸爸一定给你准备一份丰厚的嫁妆。那就谢谢爸爸了。小方总，我真是替你感到不值。哦，凭什么呀？公司这些年的起死回生，哪个项目不是您亲自带队拼出来的？现在倒好了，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弟弟一回来，方总就要把一切都交给他，这太不公平了。好了，小刘，这个世界什么时候公平过？家产传男不传女，想要传给儿子，这不很正常？可是他的病不是您满世界找专家才治好的吗？现在倒好，他不感激你也就算了，竟然还……小刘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还用我教你？姐姐，我可以进来吗？姐姐，我可以进来吗？进来吧。小刘，你先出去。怎么样，公司的事儿？姐姐你放心，方力申已经把他所有核心的人脉和业务都交给我了，以后我也可以保护姐姐了。姐姐，我好疼，爸爸妈妈不爱我了，姐姐也不爱我了，对吗？不会的，姐姐永远爱你。唉，不管怎么说，
方伟也是无辜的，而且毕竟是我弟弟。姐姐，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以后姐姐会保护你的。方伟也最疼姐姐了，以后我也会保护姐姐的。那姐姐想要的一切，方薇薇都会给姐姐吗？那姐姐想要的一切，方薇都会给姐姐吗？姐姐想要的一切，方伟都会给姐姐。乖，记住哦，从今天开始，在他们面前要小心一点，要装作不在乎我。只有他们相信你是他们的人，他们才会心甘情愿的把一切都交给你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夫人，您怎么来了？方回呢？让他出来。小方总正在总经理办公室呢。什么？这个公司从上到下都是我儿子的，哼，他怎么还在总经理办公室啊？他也配？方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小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是不是他又欺负你？妈，没有，我是来问姐姐一些业务上的问题。你来干什么？出去。该出去的人是你吧？这个公司、这个办公室未来都是我儿子的，你要是识相，赶紧打包给我离开。妈，爸还没有正式宣布我成为总经理呢。当什么总经理啊？当总裁。你那个爸整天只知道在外面游手好闲，现在你就跟我去找他，让他把股份转给你。今天这个事儿我一定要解决。林阿姨，你可要加油啊！咱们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啊！谢谢方董。方力申，赶紧把股份分给儿子！啊！我打死你这个第三者！啊！你在办公室都这么迫不及待是吧？我看你是活腻了！我打死你这个狐狸！爸，你有完没完了？这么多年了，怎么还没习惯？再说了，你方太太的位置不是坐得好好的吗？你闹什么？方力申，你太不要脸了！你当着你儿子的面做出这种丢脸的事吗？你先出去吧。方力申，你在外面玩多少的女人我也不想管，但是方文是你唯一的儿子，他应得的你必须给他。我现在能健健康康的和爸爸妈妈待在一起，我就已经很满足了，我什么都不要。你放心，下周一的股东大会，我会当众宣布，把我名下20%的股份全转到方维的名下。这还差不多。谢谢爸爸，我一定好好工作，绝对不会辜负您的期望。这个你走。爸爸再见，我先陪妈妈回去了。去吧。有些人啊，费尽心机往上爬，又怎么样？终究啊，比不过儿子。你为公司拼死拼活这么多年啊，方力申给你什么了？我儿子一回来，他就把名下20%的股份给了他，20%呢！真的吗？那真是太好了。装，继续装。
我知道你现在心里一定很难受吧，方慧，我会让你更难受。等我儿子拿到这20%的股份，我第一个把你踢出公司。怎么会难受呢？我高兴都来不及呢。下周一，这一切终于了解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方伟啊，第一次参加这么重要的会议，稍微做了点准备，来晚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是你坐的地方吗？林阿姨，我忘了跟你说，我也是方氏股东之一，参加股东例会是我的权利和义务。股东就你们那点鸡毛蒜皮的股份，你好意思拿出来说啊？算个屁！起来，这个位置是我儿子坐的地方。好啊，请坐。坐，坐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这里名正言顺的2把手。以后的大股东。好了，会议开始。首先，我来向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方伟，是我方力申唯一的儿子。今天召集大家来，是有一件很重要的事要宣布。我决定将我名下20%的股份转到方伟的名下，日后方氏集团具体的事务就由他慢慢的介绍。贤子，这是爸爸给你的。谢谢爸爸。方伟，你干什么？你把合同给我！姐姐，这些股份都给你。方伟，干什么呀？方伟，你别胡闹，回来！你姐姐一个女孩子，要那么多股份干什么？好啊，谢谢弟弟，我相纳。什么？你凭什么？还回来！你还回来！林女士，这本来就是属于我的东西，我想给谁就给谁。叫我什么？我是你妈！你竟然叫我林女士！从你们嫌弃我、抛弃我，我就没有跟你说。只有这次。是你搞的鬼，方伟！你故意把他接回来，就是想要公司的股权。对啊，林阿姨。方伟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该给你的都给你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这么贪心？当然是为把你赶出公司。说什么？我宣布，现在罢免方力申董事长的职位。方伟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？我很清醒，我等了这一天，等了18年。方力申，我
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方伟他心机深沉，他就不是个好东西。你呢？你不相信我，你整天只知道在外面玩女人。闭嘴！我对你不够好吗？该给你的什么没给你？你为什么这么恨我？对我好。钱，你们只知道要钱，1个月500的生活费还不够吗？我现在很忙，别烦我。彼此的一切，自然都是我儿子。若不是妈妈拿了我的抚养权，就要净身出户；若不是我要让妈妈过得好一点，我又怎么会跟着你忍耐这么多年？连我妈女儿，你是故意惹我的。没错，黄伟也是你故意治好的，你就想利用他，让我把股份拿出来是吗？我曾经在你的办公室门口听到你说，你的公司和你的家产将来都会给你的儿子。现在刚好有一个现成的，怎么样？爸爸，我给你送来的这个儿子，你可还满意？好哎，你听见了吧？他就是在利用你，你这个傻子，你赶紧把你的股权拿回来！被姐姐利用，我心甘情愿，姐姐想要的一切都给她。全都疯了，方伟，你看着我，把你带到这个世界上的是我，我才是你妈，而他只是帮你治疗了一张脸而已。一张脸而已，说的都是轻巧。要不是你在孕期乱吃药，我出生的时候会被当成怪物吗？你既然没有做母亲的觉悟，又凭什么在我面前称母亲的价值？哪有这么好的事？好了，林阿姨，接受现实吧。从你破坏别人家庭的那一刻起，就应该料到是没有好下场。是你陷害我，你要害我，是你！我要杀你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你！如今你老公嫌弃你，儿子不认你，这个下场你还满意吗？看来林阿姨不是很满意啊。爸爸，你觉得呢？黄慧，你还是太难。你认为凭你们两个人能扳倒我们？为什么不能？你手里有3%的股份，加上我给方维的20%，一共是23%，而我手里有29%的股份，仍然是方氏集团最大的股东。你觉得你撼得动我吗？姐姐，怎么办？我们赢不了他。方回呀，方回，你是书读少了，连这一点数你都算不清楚。小薇，你是我的孩子，现在听妈的话还来得及，把你的股份拿回来啊，然后去跟你爸爸道歉，以后你还是你爸爸的好儿子。至于方回，你就让他等死吧。他说的没错，只要你现在把股份还回来，我可以当什么事都没发生。我永远和姐姐站在一起，就算输，我也和她一起输。谁说我输了？你还想搞什么鬼？你还有股份吗？那加上我的股份呢？张丹，你来干什么？这是我方氏集团的股东大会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出去！没错，别以为你是方医生的前妻就可以怎么样？你带着你那个该死的女儿给我滚出去！方先生，林女士，好像你们没有资格
叫我滚！爸爸，林阿姨，这位张丹女士也是咱们方氏集团新晋的股东之一。怎么可能？她只是一个离了婚的家庭主妇，就算她会打扮，她怎么可能有钱买股份？是不是你给她的？是不是你给她的？林思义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怎么可能给他股份？你的股份是哪里来的？说！爸爸，林阿姨，你们忘了还有我啊！你也只有3%的股份，你有什么可以给他的？我是不能给我妈妈股份，但我可以给我妈妈钱，让我妈妈去买股份。宝贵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实话告诉你吧，自从我来到公司第一天起，我就在用方氏集团的资金来给妈妈的业务投资。这10多年下来，妈妈的公司已经是行业内不亚于方氏集团的龙头产业。只不过妈妈低调，一直没有告诉你而已。方慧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把公司交给你，你就这样以权谋私的？这都是你欠妈妈的。妈妈跟你结婚的时候，你明明已经是大老板，可你还要骗妈妈说你没有钱，让妈妈跟你一起过苦日子，一家人挤到一个小房间里。你呢？你跟着这个女人住大别墅，还把钱花给别的女人。闭嘴！大人之间的事，轮不到你个小孩子来插嘴。张丹，这就是你教育的好女儿，专坑自己的亲生父亲。我女儿好得很，她只是一个心疼妈妈的无辜小孩，她有什么错？那我呢？她怎么不心疼她自己亲生父亲呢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休想！这些年，我一直以高价收购你们方氏集团的散股，现在我手里有10%的股份。我妈妈的10%，加上方维的20%，再加上我的3%，加起来一共有33%，你只有29%，够不够罢免你啊，爸爸？你们！现在我宣布，将手里的10%的股份无偿转让给我的女儿方回女士。我宣布，我名下20%的股份无偿转让给我的姐姐方回女士。我现在宣布，我方回以33%的持股比例，成为方氏集团第一大股东，划时，并且立刻罢免方力申先生所有的职务，同时责令审计团队查清方力申任职以来的所有账务问题，若查出任何违法行为，直接移交法办。爸爸，你在公司这么多年，屁股底下真的是干净的吗？我收集到的证据足以让你进去好好改造，这个下场满意吗？有什么话留着进去以后说。再见了，方先生。我们走吧，妈妈。走吧，弟弟。嗯。儿子不要，都怪你！
你给我闭嘴！都是你当年勾引我，要不是你，我的女儿为什么这么恨我？你还我儿子！你还我儿子！还我儿子！怎么会到这步下场？走吧。这一世，我们都要好好的